边，海风携带着咸涩的气息，肆意吹拂着。奥德推，这位推土机领域的传奇人物，正驾驶着他那心爱的山推推土机，在海边的边缘地带进行着推土作业。海浪拍打着岸边，发出阵阵声响，仿佛在为这场独特的作业奏响背景旋律。此刻，奥德推的推土机所处位置颇为惊险，整个车身因为地形的缘故，呈现出明显的倾斜。这一幕若是换作旁人，恐怕早已心生畏惧，不知所措。然而，对于奥德推来说，这不过是他职业生涯中司空见惯的场景罢了。他稳稳地坐在驾驶座上，眼神中透着自信与从容，丝毫没有被这倾斜的车身所干扰。奥德推，一位拥有36年驾驶技术的资深老司机，在推土机操作领域可谓是登峰造极，用早已超出3届，不在5行中来形容他的技术，丝毫不为过。这36年的时光，他与推土机相伴，穿梭于各种复杂的地形与环境，积累了旁人难以企及的丰富经验。每一次操作，他都能精准地把握推土机的力量与角度，仿佛他与机器之间已经达成了一种无需言语的默契。今天，奥德推决定向众人展示他的独门绝技，一推到底。只见他双手熟练地操控着操纵杆，眼神紧紧锁定着前方的土堆。随着发动机发出一阵低沉而有力的轰鸣，山推推土机犹如一头被唤醒的钢铁巨手，缓缓朝着土堆驶去。尽管车身倾斜，但在奥德推的操控下，推土机的推铲依然精准地切入土堆。奥德推凭借着对机器的深刻理解和精湛性，巧妙地利用车身的倾斜角度和推土机的动力，将土堆一点点地推向目标位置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他不断微调着推铲的角度和机器的行进方向，确保每一次推动都能达到最佳效果。那土堆在他的操控下，仿佛被赋予了生命，乖乖地按照他的意而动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土堆逐渐被推平，而奥德推的一推到底绝技也完美呈现。周围目睹这一切的人纷纷对他竖起了大拇指，赞叹声不绝于耳。奥德推用他的实际行动，再次证明了自己在推土机操作领域的卓越地位。在这片海边的土地上，他与他的山推土机已然成为了一道独特而令人敬畏的风景线，书写着属于他们的传奇故事。